同学，大家好，我是编号第二号。今仔日我所要演讲的题目是《阮这个时代》。现代科技日新月异，大家在进步，但是产品的方便、交通工具的便利，都为人带来真侪便利。不过，凡事拢是一体两面的，有好处就有坏处。大家人无论咧做啥，拢离不开遐三 C 产品。大人咧做工课时会用到手机啊，学生上课查资料时嘛会用到电脑。放学了后，更加是手机啊、平板、三个放，只用就是几六点钟，完全停袂落来。行一下路爱仰头看手机啊，等一个红灯嘛爱仰头看手机啊，渐渐啊。但是愈来愈我靠遐三 C 产品啊！较早拄着袂晓写的字，咱拢去便利店。不过即卖咧，拍开手机啊，点开 APP， 就会当找到真侪解说。较早生意人做生意拢真讲信用，拢是爱货无爱钱。不过即卖生意人做生意拢看有趁钱无？完全无顾别人的死活，拢是爱钱无爱货。阮这个时代确实予阮带来真侪便利，毋过一堆犯罪物件嘛堆咧来。即摆的社会，歹心人真侪，犯罪、白贼话，四界拢是。较早一切已经无存在啊！听别个讲。现在的人都已经无伦理道德的观念啊，敢若为着家己，害人放火，伤天害理，啥物都做会出来。前一阵啊，才看到电视顶面咧播，一个少年人因为甲家己的老爸冤家，结果也倒开始家己的老爸。唉，现在人甲人之间是愈来愈疏远。虽然大部分的人都是如此。不过，嘛是有一挂人做会到放下手机啊，从头提起遐四书五经、伦理道德。话说，这个社会也会当甲以前同款，也不必好，充满相好。所以，咱应该爱较实质的，手机啊该放就爱放，唔通啥咧唔放，安尼对家己、对大家拢好。常常耍手机啊，目睭会害去。功课会变无好，互爸母操烦，真正不好。阮这个时代改进已经无同款嘞，大工在进步，大工就会改变。在这个变化真紧的时代，咱搁爱尊重家己，对家己较好嘞，安尼才袂互爸母操烦。